关于添加值样的操作，你打开文档，打开款式文件夹，选中之前现在操作的文件。这样我们看一下添加值样菜单可以选中，选取我们可以需要的文件，选中之前要添加其他款式的文件。纸样文件必须与当前款式文件的号型数目相同，这样我们才可以添加。这样之后，我们可以选中每个裁片，然后确定，再次确定，这样我们的款式就添加进来了。